最主要的戒的作用是什么呢？八都是八条，关就是关闭，关闭什么呢？关闭我们的身口意三业，不要去造业。啊，斋就代表清净心，然后第三戒的用意啊，为什么我们要持戒？就是有防非止恶的作用，就是防非啊，防非止恶，就是不要让我们去造业的意思。换句话说啊，戒是我们法身慧命的护身符，戒就是我们的。法身慧命啊，我们的这个法身，我们这个叫做法身，不能叫我们一般人叫这个业障身啊，不是我们不要讲业障身，我们叫法身，我们的法身的慧命，它是一种保护啊，叫做那个护身符哦，它真的能够保佑你啊，所以昨天呢，有一位居士啊。啊，是印尼的居士打电话给我，他说：“师傅啊，我每天哦买水果啊，买榴莲呐、啊，买牛油果啊，啊买这些啊，啊我供在佛堂啊，啊我常常跟佛讲啊，哎，现在的水果也不便宜呀、哦，这个老居士哦。”他这个老菩萨了，我现在心里哦，每天哦想着他的孙女啊，啊孙子啊，平平安安。所以啊，祈讲啊祈啊那个请教师父，我每天呐、啊、拜这一些，我常常啊跟这个跟那个什么跟这些观世音菩萨、护法神讲啊，你要保佑啊平安我家庭啊种种啊。所以我每一次啊。那个道场供养水果的哦，要说起来哦，要给我吃哦，我会跟他讲，我不要吃，我也不敢吃，为什么？你看，供养一点点的水果，要求了一大堆，哇，这个吃下去呀、啊，消化不了了啦，所以我宁愿自己买自己的水果自己吃。哇、哦，那个好、哦、容易消化，哎呀，心里啊很踏实。我吃那个佛堂的哦，人家供养过的那种水果，哎呀，一大堆的要求，等于呀、啊、把这个释迦牟尼佛好像那个好像保安来看待。这些菩萨像啊，就如同泥菩萨过江，自身难保，他不会保佑你的。佛有慈悲，真的会保佑你，因为他爱护众生。佛有这个能力会保佑你，但是真正能够保护你的、护持你的、永恒的呢，只有戒，只有你的德行、你的断恶修善才能够真正的。所以这个戒的作用，就是我们讲的这个规矩，这个规矩的主要的保护你这一生。不但能够将来的人生，也能够生在天道的享福，也能够帮助我们将来往生西方极乐世界，何乐而不为呢？所以你们要明白这个道理，持戒是一个很活泼、很法喜的，